那是鸡巴的叫曹操奔向华容道，没招了，他把胡子也割了，袍子也扔了。你就不能说你曹操百万大军的时候，你说曹主公，怎么的？咱们玩把刺激的，你把胡子烧了割了，然后你再把袍子扔了，咱们玩把刺激的行不行？那咱们看看关公能不能杀你？你不是神经病吗？你他妈的别把船连到一起不就得了吗？你就能打赢了吗？你干嘛要杀蔡瑁、张允？你干嘛要把船都绑在一起呢？你别干这个啊！所以这个，那个华容道那是败了啊，所以什么家里彩旗，什么外边红旗，这都是不得已而为之啊，就不要拿它当成一个人生的成功标志，正好相反，那是人生失败标志啊。尊敬的老王大哥，您真是太可爱了！希望美丽的张教授不要吃醋啊！说来忏悔，我之前孤陋寡闻，因为您长得很像我喜欢的男人，才看您的黄金解读视频。看了以后，立刻上瘾，看了很多遍，也入手了100克黄金。那小赚了啊！今天看了您讲两性知识的视频，您提到，女人对物质要求低，体会到性高潮以后，很多都是因为这个事情离婚了。还没看完就有了倾诉的愿望，你太懂女人了。不知道您是否能收到这封邮件，希望您收到吧。我和我老公10年没有性生活，我靠！我之前要求，我老公骂我说我骚，我以前不懂，中国女人好多都这样的。前年我生活压力很大，孩子又去了外地，我上抖音看爱情动作片，抖音不断推送看爱情片爱情片我给加的动作抖音不断推送Soul 这个软件，也是在上面我认识了 L 先生，并且被他骗了10万。他虽然有借条，但是我很明白是被他骗了。因为之前很相信他，重要聊天记录没有保留，所以诈骗很难立案。这2年时间 ，L 先生和我还有微信联系。上次告了他诈骗以后，我们双方就撕破了脸。其实我内心很喜欢他，告他诈骗只是想知道项目是不是真的。对于我老公，我知道婚内出轨是我不对，他是一个很节约的人，钱财上我们基本 AA 制，有时他也会给我几个小钱。我和他没有生理性喜欢，那他妈是10年没有性生活，我几次想离婚，觉得自己都一把年纪了，剩女这么多，离婚了也找不到合适的，而且中国男人性功能障碍率高达46%，也不敢再奢望。我操，这都有统计数据啊 ！L 先生比我小10岁，他有2个双胞胎儿子。他说他是单身，他过来借钱的时候用了假项目，当时我真上头了，没有强行要求抵押物，他和我做爱，真的让我第一次知道了什么叫女人。后来我们又见过2次，内心就是括弧就是做过2次内心我真很喜欢他，也想为了他离婚。后来因为察觉 L 先生的假项目，我开始调查他，我们开始出现了裂痕，一直到今天，我们互相拉黑了对方。我操，今天才互相拉黑啊！我老公在我面前是自卑的，多年夫妻，又有共同的孩子，我内心五味杂陈。我已经45了，容貌一般，经济尚可，感觉余生就只有浑浑噩噩过了。很希望加入您的百刀会，不知国内如何加入，望赐教没事你就弄个万事达或者 Visa 信用卡就可以加入了。最后祝美丽的张教授童颜永驻，可爱的王大哥身体倍儿棒，此生无幸他这个信叫此生无幸，附上 L 先生的照片人还长得挺帅的典型的一个中年成功这个而且就是不油腻挺好的一个男士，像这个那种美国的那种有点像那个长得像那个假会计就是卖车那假会计，乐视那个L 先生不错你就不要不要弄了，这不要互相拉黑什么鸡巴，互相举报，不就是借了你10万块钱不还吗？这你就当嫖了嘛，你押挺贵的，你没有赔睡了3炮10万，顶级押嘛。L 先生是你看你上海的顶级押，就是做企业的有知识有文化以前是老板，后来崩盘了，后来破产了，去鸭店沦为鸭，驻场鸭3万正常也不算太贵，所以你就这样就不马上心理平衡了吧，就是嫖了嘛10万块钱等于是买了3炮可以，而且呢你还可以再约他出来，你说咱们今天不谈钱，咱们也不谈让老娘爽他肯定出来 ，L 先生肯定出来，你不要再跟他扯什么离婚结婚你就这样的话你的成本就摊薄了吧，对吧？你说10万3炮，其实我刚才说的时候我也觉得有点贵，5000一炮肯定不贵这种干净的鸭没有什么性病的这种5000一炮肯定活又好，又给你伺候到高潮的5000一炮，你给干他20次，你这不就赚了吗？连本带息都回来了嘛，对不对？对呀，这就是咱们就教育明白了，就是不要再找他要10万再多搞几次，这个成本就摊下来了。这不就他可能也就是他也觉得你太够意思了，你比他大10岁，你想不是为了这10万，他是不会跟你睡觉的，又不是没得选择。你说谁会干一个比自己大10岁的还长得不好看呢？你不就是为了这个钱吗？所以你就把他再约出来你们再继续性生活，你就把你的成本也摊薄了。他呢内心的那个负罪感
他是有负罪感的。哎，他也就解除了。你们之后啊，不要再提什么结婚了、离婚了啊，爱情啊，你们之间的爱情是性爱啊，性爱的爱啊，你们就谈一些性情啊，性情中人，你们都是不要谈那些什么有的无的了。你这岁数了，你们爱个鸡巴毛啊！你们俩都有孩子，反正你也是他妈的一个快旱死了的，那10年没性了。他呢，这个从那弄了10万，他也于心不忍。哎，你们这不就双方就皆大欢喜了吗？成本也下来了嘛，对不对？教主的层次78层那么高，对不对？但我说的是不是有道理吧？我说的是不是一个两全其美之法？化干戈为玉帛啊，化诈骗啊，仇怨为高潮和人汁啊。好，河北老乡期待王哥感情解惑，很贵，不是有教友918打了半炮？哎呀，这，咱们就别再说那事儿了。哎呀，那还是我北理工校友干的那个丢人的事儿。哎呀，也是10万啊！就是这个大姐一听，马上就心态平衡了。我们早期啊有一个教友啊是个骚男啊，北理工的，还有一个教友呢啊是一个浪女啊，好像是四川那边的啊浪女啊，就这国字大脸。我说的是女的，不是那个骚男，骚男长得还他妈的挺好看的，那个女的长个国字大脸啊，就是用了美图扭曲了时空之后啊。还是不能称之为美女，但是呢，哎，她很愿意在这个聊天室，就咱们的聊天室啊，我们那个骚男教友呢就看上她了，哎，俩人去线下约会去了，面基去了，哎，就借了10万块钱，就是说一炮都没打着，半炮都没打着，然后呢，这男的呢就是心里不平衡啊，就跑到我们这个聊天室给我写信啊，跑聊天室诉苦。就是讲这个故事嘛，啊，这讲这个故事，我去他妈的！然后那个男生啊，上我这儿来给我抱怨，然后给我发了他们俩的吃饭的那个合影。男的出钱还旅游去了，还去哪儿旅游？我操，那这我操，太丑了！我去，太丑了，太丑了！我操，我就觉得这个这个男生是不是他妈的是不是3000度近视眼啊？没戴眼镜啊？我去，我当时我就给他，我就批评他了。我说这个错是你啊！我说不批评男生了，这我错的是你啊，不是那个女生啊。那女生跟你狮子大开口是正常的，而且逼子长在人身上啊，那武松难操打滚的逼，他只要不让你插，你还真就插不进去。我操，你要非得操，那武松就得进监狱强奸了，那就。所以呢，你也没操上也正常的。谁他妈让你在那装大尾巴狼啊？你是不是说你有钱了这那的？我操，最后面基了之后你还不清醒？我操，你是多少年没见过女人了？他妈的意思是不是什么的？渴了3年的大象看到了一个小水坑，那种心态。我操，那大象渴了3年了，没机会喝水。这3年，大象看到一个水坑，那种狂态，就这，我操，就扑上去了。那你不怪你吗？对不对？所以你看啊，这个小少妇。你没吃亏啊！你这实打实的捞了3炮啊！那个货10万出去了，差旅费出去了，啥也没能，摸了摸手吧，估计啊。他现在改名了，因为他那个 IP 已经臭的街了，就是操，变成个笑话，所以他现在改了个名啊。我不说他真名，我不说他的新名了啊。女生也改名了啊，女生也改名了，也不叫那个名了啊。他们俩各自改了个名，好像还都在这儿混呢。好了啊。河北老乡期待王哥感情解惑啊！这是年轻的小男生又有意思了啊！王哥你好，最近看了您的直播切片，非常喜欢，你他妈能不能翻墙看看我直播啊？够意思啊！您的分析总是很到位，而且娓娓道来，让人受益匪浅。现在一打开油管，首页里就是您的内容啊，看上根本停不下来啊，中毒了有啊！所以这次写信想请您给小弟解感情中的疑虑。我是一个标准的理工男 ，IT 行业。结束北漂之后，在河北老家创业，目前已算步入正轨，不过很宅，平时基本和外界没有什么接触，业余时间都通过网上冲浪来度过啊，就是典型一个技术宅男啊。都说成为一个真正的男人必须要过女人关，但我清楚，如果有女人这门考试的话，我肯定不及格。自我反思，可能因为我事业心较强，从踏出校园，感情经历几乎为零，每天都在想怎么赚钱。不过现在有个交往1年左右的女友（括弧本人今年29岁，女友25岁），当初在一起的时候是她追的我，在交往中也是对方比较主动粘人。括弧我在经济上比较大方，平时很照顾她，包括她的日常花销。但我最近复盘来看，在这段感情中，自己完全属于赶鸭子上架的这种感觉，在对方强烈的攻势下，我就范了啊！俗话说男追女隔层山，女追男隔张纸嘛。虽然我也挺喜欢对方，但一直没有以往恋爱中的那种炙热的爱意（括弧包括肉体）。说句题外话，每次房事他都可以高潮到昏厥 N 次，可能女朋友很爱我吧，也有这个原因吧。不过
对方又是一个比较适合结婚过日子的人，让人感觉很安心。最近他也嚷嚷着要见家长，我很犹豫，很怀疑目前对他的这种感觉是否能够撑我过一辈子。那撑不了啊！如果你俩还没结婚，只是他妈谈恋爱，你就已经有这种感觉了。我告诉你啊，他妈7年之痒之前你已经死了 N 次了，离了 N 次了。相反，大街上打扮靓丽的漂亮妹子对我吸引力倒是挺大的。不知道王哥读到这里会不会骂我？我为什么骂你？我有什么权利骂你啊？不过以上都是我内心的真实想法。都说遇良人先成家，但我觉得终于在事业上的事情上告一段落了啊！他看来这孩子挺有钱的啊，挺有这个成就的，可以释放一下自己的时候，却已经到了要结婚的年龄了，感觉很遗憾。没事啊，操你妈29，你压个嘚儿啊！我操，男的49还有人追呢，操，男的就这点比你的好，只要你有钱，你有事业，你就是社会的强者啊。那么女人追你的永远20岁。20多岁，内心一直都是很纠结的状态。我不知道是不是很多男同胞都会有我这种感觉，希望可以在王哥这里解惑，指点一下或者骂醒我。希望您能看到这封信，非常感谢王哥，祝王哥及家人身体健康，频道越来越好。哎呀，当断则断啊，不留后患。你这个情况成不了啊，你俩根本没有什么你俩没有夫妻缘分啊！就你这鸡巴结婚之前你都在犹豫见家长的货。你是这快扯了，别扯了，趁着现在还没结婚，没见家长，没有任何负资产。没有小孩啊，没有先怀孕，那你赶紧分了吧，找一漂亮的。我也看明白了，你就是他妈的有钱抖了啊！现在这个事业也有成，目前中国这个状态啊，河北的这种地方，你事业有成了，那你要多少好看的没有啊？所以你就找好看的呗，你就爽了呗。所以你就对目前这个你肯定不好看呀，不漂亮，不骚，不性感，不让你火热炙热的感情嘛。所以这个。你活又好啊，你动不动亮出你的那个他妈的银枪，耍个梨花带雨的枪花出来，昏厥恩赐的状态，那你就换一个吧啊，这个没什么好骂的，就一旦结了婚，没孩子，如果不合适都赶紧分，何况没结婚呀，操，这个东西他妈叫恋爱自由啊，就是不合适就像买鞋一样，那鞋不说吗？这穿上脚磨脚不舒服，你还他妈得忍住啊，还要忍一辈子，那没必要啊。有了孩子你没办法，你就因为孩子有的时候他需要家庭的安全，你没这个你不，王叔告诉你啊，赶紧的，29岁，35岁都不晚啊！好嘞，对呀，气大活好，你搞什么家里红旗外面彩旗呗，别扯，那是变态啊！家里红旗什么外面彩旗那个不正确啊，那是没招了，那是鸡巴的叫曹操奔向华容道，没招了，他妈胡子也割了，袍子也扔了。你就不能说你曹操100万大军的时候，你说曹主公，我操，怎么的？咱们玩把刺激的，你把胡子烧了割了，然后你再把袍子扔了，咱们玩把刺激的行不行？那咱们看看关公能不能杀你？你不是神经病吗？你他妈的别把船连到一起不就得了吗？你就能打赢了吗？你干嘛要杀蔡瑁、张允？你干嘛要把船都绑在一起呢？你别干这个啊！所以这个，那个华容道那是败了啊！所以什么家里彩旗，什么外边红旗，这都是不得已而为之啊！就不要拿它当成一个人生的成功标志，正好相反，那是人生失败标志啊！对，趁早分手，少耽搁大家时间。丽丽大魔王说得好啊，也少耽搁人家女生的时间啊！25了，着急了。谢谢点赞和订阅哦。